OK， 我们现在要讨论的是 Sound Effector 在 Sym4D 里面的应用。第一个呢，我们先做一个基本物件出来，像是一个 cube。那这个 cube 呢，在这边呢，我们先稍微修改一下它的参数啊。OK。好，稍微把参数稍微做一点调整，再做一点像是倒角的处理。那倒角呢，可能这个数值现有数值太大了，所以我现在可以把这个数值稍微调小一点。那倒角的 segment 数值把它调小一点。最后呢，做 convert 的处理啊 ，make editable。OK， 好，在我们下一个呢要做的是修改它的一个中心点啊。那中心点的修改呢是在中心点的修改呢是在这里啊。我们现在启动这个功能之后呢，再修改它的中心点位置。OK， 那你可能可以稍微旋转一下，看一下它中心点大概的位置在哪边。OK， 好。好，中心点修改完以后，我们现在呢，再就是开始复制这个物件呢。我们可以在 MoGraph 里面去找Clone Object 这个工具啊。Okay， 在 MoGraph 里面呢，我们选 Cloner。OK， 这边稍微转一下视角。好，再来呢是把 Cloner 跟 Cube做一个位置上的调整 ，Cube 应该在 Cloner 下面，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用调整的，就用拖拉调整它们的一个位置。你可以看到现在呢 ，Cube 变成 Cloner 下面的一个子物件。那这时候我们再点选 Cloner， 我们现在呢修改它的一个数量啊。OK， 这边呢目前的 count 本来大概可能只有3，我们把数字调大。再来是它的position 方面的位移啊 ，position 方面的位移呢，我希望它是一条横线的一个排列啊，所以在 Y 轴呢设0，然后再来呢是 S 轴方向呢，现在去设定它的位移 ，OK。那这边呢，它在 Alt 左键、Alt 中键、Alt 右键，完全是跟 Maya 一样的啊。再来呢，我们在 MoGraph 里面呢，再加上 Sound Effector。MoGraph Effector，Sound Effector。那我们现在呢，在 Sound Effector 里面呢，点一下。对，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现有的参数是这样子。那再来呢，我们要点到我们的 Cloner， 我们会发现这里有个 Effector， 它可能也许本来不是在 Effector 这个位置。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如果里面出现了一个 Sound Effector， 这才代表是设定正确。接着，我们现在要做的是点选 Sound Effector， 这边呢，我们现在要指定它的音乐档。那你可以自己去寻找一下你自己的音乐。OK， 接着我们可以播放看看。接着呢，你可以看到在 Effector 里面呢，它这边这个标签里面呢，去找下面有一个 Scrub Sound， 这个打勾以后的好处是在于，我们在拖拉的时候其实可以听到音乐。接着我们在 Sound Effector 里面看到 Parameter， 在 Parameter 里面
这里有个 position， 我们现在可以先取消打勾，因为我们想要换另外一种变化方式。因为刚刚在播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看到它是随着音乐整个上下动的，但是我现在想要改成变成是 scale 的，所以把 position 取消。现在呢，勾选 scale， 勾选 scale 以后呢，我们现在在拖拉的时候其实看不出任何变化。那我们现在呢，把scale 打勾之后呢，我们试试看在 scale Y 方面呢去做调整。OK。接着在 Effector 这个地方点一下，这里呢会有一个 Apply Mode， 把它改成 Sleep。所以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音乐呢，其实会影响到这些方块阵列啊，而且其实这声音其实你可以看到它大概是这样子，跟这边的这个 Frequency Graph 是完全是对应的。那我们这边呢可以播播看，那你这边呢可以再去看一下，在 Effector 里面呢，它这里会有一个Lower Cutoff， 我们可以这样拖拉，然后去观察一下这个画面的变化。OK， 你可以发现在这个数值之下，所有的 frequency graph 里面的内容会被砍掉，所以你这个数值越拉越大，到最后整个 frequency graph 里面的内容就完全没有。OK， 好，再来呢，我们也可以做看像 compression 这样的动作。你可以看到在这边呢，我们做lower cutoff 跟 compression， 它的 frequency graph 会直接去做变动。那我们现在可能也许觉得像这样的一个效果可能不是那么的强烈，所以我们其实可以切换到它的 parameter 里面呢，去看到它的 scale Y， 它数值其实可以再大一点，让它的效果再更强烈一点。接着呢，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在 Sound Effector 里面呢，它的 Effector 这个标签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一个所谓的Filter Shape。那 Filter Shape 如果套用的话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 Graph 上面呢，按右键，其实它这边会有一些所谓的 Spline Preset 啊，它这边可以去做一些修改，比如说我现在选 Linear， 我可以选Spline Preset 里面的 Square。不过你可以看到，因为可能我刚刚数值调的太多了，所以变得反而没效果。所以这时候又必须把 lower cutoff 跟 compression 的数值调掉。那你这时候可以看到它的动画调起来的效果变得是这样子。好，我这边呢可能再按右键 Spline Preset 里面选 Cubic， 所以这边又是另外一种就是用 filter shape 的方法去修正结果的一个方法。那我们现在可以把 filter shape 可能也许关掉，关掉以后再把这边直接按 reset， 然后还原，按右键选 reset 直接还原。再我可能又把刚刚那个 low cutoff 跟compression 的参数稍微做一点调整。OK。那如果说其实对这个东西有兴趣的话，对这个 filter shape 有兴趣的话，其实你可以在这里呢，比如说我们可以要增加点的话，要该怎么做呢？可以 Ctrl 按这部放去点这条曲线，直接加点。那加了点以后呢，如果你调这个点的时候对这个点的效果不满意，其实你可以看到它这边会有 Point Type， 你可以选各种不同的Point Type， 比如说现在是 Soft， 那这边应该会有一个 Tangent 可以调。那你可以再试试看，比如说 Point Type 里面的 Easy Ease，OK。这边有很多参数是可以再去做调整的哦。
可能 Ctrl 键自己再点一下，自己再增加点。OK， 在这边大概是这样子。